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美乐，我是阿丹。然后我们现在在英国，这次影片我们会去英国的几家单车咖啡店，然后有几间单车咖啡店是离伦敦比较远，我们就不一定会去。那我们也会放在下面的资讯来呢。那我们现在第一家来到这间 Rafa， 那我们就进去看看吧。Rafa， 英国的牌子一定要来的，这间就在 SOHO 区而已。而且它这个占地卖的东西也很多。我看它这个 RCC 会员的衣服价格多少？看不到，看不到价格。也是跟台湾的 Rafa 一样，有一个照片签。哎，这件蛮好看的，还 Gore-Tex 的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件要215磅，蛮好看的。厚的。嗯，这也是防雨耶。台湾就没有进这款。对啊，它这里还有羽绒外套哎。它这种的车衣有沟通，然后它这种的也有，这个就是完全。哦，所以通常大家可以买内搭的加这种，这样就是有防御。在英国比较需要吧，英国到处整天都在下雨。台北也需要。哎，对，台北也是。你看这也蛮好看的，嗯，也是 Gore-Tex， 他们最近都要卖 Gore-Tex 的衣服，不然没办法骑脚踏车。非常下雨。帽T应该比较便宜吧？帽T80块，羽绒外套240，这是很超厚的。对，这超厚的，有点像是那个潜水衣的厚度。然后它这也有扣环。哦，有扣环很好，这件还蛮好看的。这件新款的，嗯，110，完全没有打折的。在这里真的卖很多厚的车外套，对，适合这里的天气。感觉在英国 Rafa 有点像是在做雨衣的，而且雨衣好像登山也可以穿。羽绒外套怎么好像有点好看？哇，240耶，难怪好看。你看这鞋子 ，Rafa， 哎，这是登山车的登山卡的鞋子，跟我们那种一样的。接下来也是很好走吧，可以在雪地里走的鞋吧。因为这里还有这种。这种鞋子多少钱？好特别哦，这种是国外才有。这多少钱？这个3块多，然后我的可颂也是3块1，跟台湾价钱是差不多。那我们之前有在 Rafa 买 clearance 的东西，我觉得很不错，就是我们那时候有买了一个特价的商品，然后后来呢，他提醒跟我们说特价的商品没有了。那没有了之后呢，他是说他 refund 给我们的呢是原价的价格，让我们可以再用那个钱呢再去买其他的东西，我觉得很不错。对啊，只是今天到店面里面就都没有。在市区的店都没有特价的东西。我刚才去问那个租脚踏车，他说他是租脚踏车，然后他是35块1天，他最多可以租3个整天，就比方说你现在就可以领4个整天，那他最多租3个整天。然后现在是我们是有 Open 这个牌子的，Rafa 现在已经跟 Canyon 动了。对，所以你们 RCC 那边人他们都没办法出去店的，所以今天都是自己很的车。好，那我们第二间单车店呢，我们来到这一个在 Granary Square 附近的一个这一家 VIA。那这一间呢，在 King's Cross 车站的附近。那除了有这间卖很多单车用品的店之外呢，周边有非常多好吃的餐厅。然后它这边有很多的品牌都有在这边做贩售，你看它这个门的上面有写。哇，这里卖了好多东西哦，这里的价钱不知道怎么样。有一些品牌台湾没有进的，台湾没有进来，嗯，也蛮好看的。它 Poke 也是这一整区，看这个，这只超喜欢的220磅。它这里很多高级车衣的品牌，几乎都是大家耳熟能详的品牌。高级车衣品牌，这里的 PS 价钱怎么样？我不知道，他们没有写，都没有写价钱。刚才去看 Poke 跟台湾差不多，它这里除了咖啡厅跟卖衣服的之外，它那边还有那个修车的，对，哦，还有卖 Cork， 然后还可以保养车子在哪里？
最近很不错哎，值得来的地方。那我有看到 Universal Cover 对啊，他刚才就跟我说啊，大部分都是网购啊，只是他们这边展示了几个品牌这样子。那其实大部分还是用网购。对啊，这件超赞的，感觉就超舒服的啊，是不是在台湾寒流也可以穿啊？就在那边，在国外看到台湾的品牌，感觉就是不一样。对，超大间的。超大间。下一个单车店呢，我们来到是在 Cambridge 这边的捷安特，还有 Lee Self Service Repair。看看这个价钱怎么样 ？I'm reduced。哦，原本1000块，现在变800块，哇！1000块是多少钱？也是要40000哎、欸。40000多。但你看配这个，就是这个的，就是比较低等的变速。然后是不是碳纤维的车架？原价呢就要1000块，难怪人家说捷安特在国外是高级品电辅车。然后这边有卖很多周边商品跟下雨天骑用的。哦，这台 Leaf。哦 ，Clarks 啊 ，Clarks 是560块，电辅车是2800，然后他这边有卖登山车，登山车是，哇，这台是2198块，哦，这里有卖轮组啊，这个 SLR1 呢是524，它这里大部分有一半以上都是电辅车，嗯，对，还有平把的，没有太多的公路车，哇，不便宜，那台还是 C 甲的，对，嗯，这台呢是碳纤维车架的。然后搭配这105的变速，是大概60000块台币。路上这比较多人在骑车，而且就算现在下雨天，还是很多人在骑。我觉得不错哎，捷安特在国外卖到这个价钱，高不错，骄傲。好，那最后我们来到 London Bridge 旁边的这一间单车店，然后它里面有卖什么 Track 的车，好，走，我们去看看。哦，很多品牌车，嗯，飞出来，哇。Specialized 安全帽有打折，45磅哎。Specialized 安全帽1700，然后他这边也有卖这种水壶，他很爱用的这一种。Cannondale 的脚踏车，这多少钱啊？哦，1359，碟刹车哎。它这里的轮子都比较多是这种的，嗯，比较适合这里骑吧。对。哇，那台 Cannondale 才899而已耶，这三台都899，这 Specialized 安全帽55块。后面还有灯，这里还有防水袜子，嗯，34.99，酷哎，这里完全适合伦敦啊 ，Specialized， 30块，嗯，手套，这是什么？接下来这是什么车？特价的餐款，嗯，哇，其实这里买脚踏车不酷哎，你看这才349，650，557，哎呀，这里有几台车，哦，这有 Track 的。975，这换下来才30000多而已。有1100，这一台蛮多。我发现他们这边的脚踏车虽然不贵，但是配的电数都是比较低规格的。哇，你看这安全帽才45块，好便宜哦。也是可以买哎，45块。他这间店也有楼下，哇，楼下就超多车。这有登山车。对啊。这里都是登山车，还有平板车。哎，有 Cannondale 那个5300啊！哇，高档车来了。啊，然后 Track 的马动3400，3499 SL7，嗯，搭配 Von Trigger 的他们自己的轮组。那它搭配什么变速 ？Force， 二级电变。嗯。哇，是在搭配二级电变3499来的。